大家好，我是一刀哥。手机屏坏了自己换，费用省100。下面一招解决，请关注我，以免找不到我。我们用吹风机对后壳加热3分钟，用刀片撬开后壳，用硬塑料片深入，并游走一圈，使后壳分离。卸下固定主板上的这几个螺丝，拿去盖板，拔下指纹锁插头和屏幕排线插头，先插上新屏测试，正常。取下电池，用同样方法对屏幕加热，用塑料片取下坏屏，清理框架粘胶，重新打胶，装好新屏，并用夹子固定10分钟，插上屏幕插头，把电池装上，指纹锁排线插好，盖板重新装回，上好螺丝，打上胶水，装上后壳，开机测试，完美修复。